你别烦。我烦？不是，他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什么来着？你叫什么来着？我叫郑浩，准备好了啊，下一个是你。郑浩，你叫郑浩啊？我叫郑浩啊。没想到你这么紧张，连自己名字都忘了。没，我一点也不紧张。上台前还喝酒啊？拿错了。哇，你这出了这么多汗呢！快擦！哎，我自己来。我真不紧张。明白了，你上台不怎么紧张，那你是看到我紧张了？没。